皇后送我去和亲，所有人都在哭唧唧，只有我死死压住翘起来的嘴角。西域好啊！我上辈子就是吃着牛羊肉长大的。凌月，你也别太难过，本宫给你准备了最丰厚的嫁妆，保证你在西域衣食无忧。是啊，六妹，要不是母后在父皇面前替你美言，怎么会轮到你呢？真的吗，公公？我真的可以去西域？现在就能走吗？3天后出发。太好了，终于不用在这破京城待着了。冬天冻得手脚生疮，夏天热得能煎鸡蛋，吃个哈密瓜还要花50两银子。烤羊肉、手抓饭，我来啦！楚灵月，你疯了！那是蛮荒之地，去了就活不成了。二姐姐，你不懂，那里才是我的快乐老家。月儿别怕，我拼了这把老骨头也不会让你饿着。嬷嬷，别哭了，赶紧收拾东西，多带点锅碗瓢盆和祖然，以后我养你。那边葡萄哈密瓜甜到齁，牛羊遍地跑，烤串手抓饭管够，棉花能堆成山，你怕什么？公主，您到底是怎么了？全京城的人都知道，那地方去不得。嬷嬷，你听谁说的？全京城都这么说呀。全京城的人吃过真正的哈密瓜吗？你再看看这个，高产棉花、无核白葡萄，还有最重要的土豆，这些东西在京城无人认识，可到了西域，那就是金山银山。这都是什么时候攒的？还有这些种子？3年前，从我17岁那年开始，沈皇后，你费尽心机把我推去和亲，殊不知这才只是开始。我一定查清当年的真相。好孩子，你去哪儿，嬷嬷就去哪儿。凌月啊，到了西域，要是受了委屈，就给母后写信。谢谢母后，我一定不经常写信。六妹，你一定要好好的，姐姐会想你的。二姐姐放心，我肯定会好好的。倒是你，少吃点宫里的点心，小心胖的嫁不出去。你，公主该上马车了。走吧。六公主和亲启程，百官送行。公主真的不回来了吗？回啊，但现在我们先吃个馕庆祝一下。还真挺香的。那当然，嬷嬷，我跟你说，这不是逃难，这是去享福。到了西域，我让你天天吃香的喝辣的。公主，那个就是西域3皇子拓安吧？长得倒是挺好看的，就是冷得像座冰山。这个不错。公主，您看什么呢？冰山不冰山的无所谓，我就想知道那些羊烤出来好不好吃。大敬六公主。你就是3皇子拓安，以后叫我凌月就行，咱俩是夫妻，不用那么客气。请上马，马车走不了西域的路。好嘞。乖，等到了地方我给你加料，多喂2把豆子。公主，您怎么一点都不难受啊？老身感觉骨头都要散架了。习惯了，上辈子做毕业论文的时候，我在戈壁滩上待了整整3个月，比这苦多了。今日在此扎营，你要做什么？摘杏子啊，都湿透了，不摘浪费。那是野生的，酸涩难吃，没人吃。还行，酸中带甜，回甘很足，是做杏干的好材料。那是什么？部落的羊。你们的羊平时怎么吃？烤着吃。用什么烤？火。调料呢？盐。暴殄天物啊！这么好的羊肉竟然只放盐，你们也太不会吃了。你的营帐在那边，安分守己，不要乱跑。好的好的，我不乱跑。阿古拉，公主，您找我有事？你们这儿有锅吗？还有刀和砧板。锅有是有，但殿下说让您安分守己。我没乱跑啊，我只是做饭。而且你不想尝尝大晋的美食吗？那我去给您拿。公主，羊宰好了，您看这块肉行不行？行，就要这块肥瘦相间的，你帮我把它切成大块。公主，好香啊！什么时候能好啊？别急。公主，能吃了吗？我快饿死了。再等一会儿，让米饭再飞一会儿，马上就能吃了。行，我等着。好了，吃吧。殿下，尝尝。不用。你闻闻这个味道，羊肉的油脂渗进米里，孜然和胡椒去掉了膻味，杏膏的酸甜解了腻。你确定不吃？就尝一口。
怎么样，好吃吗？还行。公主，明天还做吗？看心情。你的厨艺跟谁学的？自学成才。怎么，想拜师？公主，您这是做什么？先换衣服去觐见大汗啊！这么多人看着呢，多失礼。等一下，我看看土壤质地。沙土壤，透气性好，太适合种葡萄和棉花了。公主又开始奇思妙想了。你在做什么？研究土啊。殿下，你信不信，这块地能种出比你们现在好3倍的葡萄？先去见大汗。你就是大晋的六公主楚灵月。是，楚灵月见过大汗。拓安，带她去休息，以后她就是你的王妃，好好待她。是，儿臣遵旨。大汗，我有一个请求，还望大汗恩准。哦，你有什么请求？尽管说。我听说王宫后面有一大片荒地，我想把那块地要过来，种点东西。大晋的公主竟然喜欢种地，真是闻所未闻。怕是在大晋宫里待傻了吧？放着好好的王妃不当，非要去种地。别胡闹！我没有胡闹，而且我保证，不出3个月，我就能让您吃到全世界最好吃的葡萄。好，好，既然你喜欢种地，那片荒地就归你了。多谢大汗，大汗英明。果然是个疯子。他不怕累吗？你真的是公主？如假包换的大晋六公主。大晋的公主都像你这样，喜欢弄得满身是土？不，只有我这样。她们都在宫里绣花吟诗，我素来不爱琴棋书画，就喜欢种地。你是我见过最奇怪的女子。能被三皇子夸奖是我的荣幸。我没在夸你。公主，您没看见三皇子刚才看您的眼神都不一样了？是吗？可能是觉得我种地的样子太好看了吧。我看啊，他这是对您上心了。冰山嘛，总有融化的一天，慢慢来，不急。公主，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受伤了？葡萄熟了，嬷嬷你看。不就是葡萄吗？京城也有啊，有什么好激动的？你不懂，这是无形白，皮薄肉厚，还没有籽。什么事这么吵？殿下，快来，葡萄熟了，我给你尝一颗。就一串。第一茬，后面还有好多呢。来，张嘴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再给我一颗。你先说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有多好吃？比蜂蜜还甜。吃吧，管够。你们三皇子平时也这样吗？不对啊，殿下一向不爱吃甜的，连蜂蜜都不碰，没想到竟然爱吃公主种的葡萄。拓安，你来的刚好，这几串是今日最熟的，汁水最足，你拿去吃。这是我亲手晒的胡桃干，清甜不腻，方便存放，你平日里赶路值守都能随身带着吃。天气太热，特意给你冰了葡萄汁，解解舍气，快尝尝吧。灵月姐姐，你可千万别误会拓安大人。可他每次都冷冷淡淡的，不说话也不表态，我都不知道他到底喜不喜欢我准备的这些东西。喜欢的，他超爱的。拓安大人就是性子太闷，太别扭了，从来不会把心思挂在脸上。我次次都偷偷跟着看，他一脱离你的视线，整个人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他会特地走到没人的地方，一颗颗细品你给的葡萄，眉眼彻底舒展，刀削一般的下颌线都柔和下来，温柔的不像话。你给的干仔干他爱吃的很，那杯葡萄汁更是舍不得一口吞。他就是太别扭，不肯在你面前展露半分欢喜。太过分了！那人王后这是故意的，一时粮食顶多撑半个月，这是要逼死我们啊！没事，他断我们的粮，我们就自己挣钱买粮。挣钱？怎么挣啊？我们在这儿人生地不熟的。阿古拉，部落里有没有不用的铁架子，还有细铁签子？有是有，
公主您要这些做什么？开烧烤摊，卖羊肉串，烤羊肉串，新鲜的西域本地高油肉，不好吃不要钱，3文钱一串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多少钱一串？3文钱一串，给您来10串尝尝。好，太好吃了！我走南闯北这么多年，从没吃过这么香的羊肉串，再给我来20串。我刚才路过闻了一下，差点把魂勾走了。可不是嘛，这远道而来的女子不仅长得好看，手艺还这么好。什么味道这么香？回王后娘娘，是楚灵月在王宫门口卖烤羊肉串，排队都排到街口了。什么？她竟然敢在王宫门口摆摊卖吃食！你去把她给我抓来！王后娘娘，万万不可啊！听说大汗刚才还派侍卫去买了20串。大汗也买了？是啊，侍卫回来禀报说，大汗吃了之后赞不绝口，还特意让人赏了楚灵月1匹上等的云锦绸缎呢。楚灵月，我真是小看你了！断了你的粮，你竟然还能搞出这么多花样！王后娘娘不好了，您的侄子也在排队买羊肉串，全都是不中用的。公主，咱们今天赚了50多两银子，够咱们买3个月的粮食了。是啊，王妃，太好吃了。这才刚开始呢，以后我要让整个西域的人都爱上我烤的羊肉串。你就不能消停点儿？殿下要不要尝尝？刚烤好的，还热乎着呢。在王宫门口摆摊，成何体统？你是西域的王妃，不是卖吃食的商贩。我也不想当商贩，可是你后妈要饿死我，我总不能坐以待毙吧。拿着，这个月的2米钱，以后不够了就跟我说。不用，我能养活我自己，也能养活嬷嬷和阿古拉。你是我的王妃，我不会让你饿着，更不想你被人指指点点。公主，您看，三皇子这是心疼您了，他嘴上不说，心里可惦记着您呢。知道了，赶紧收拾东西，明天咱们早点出摊。这座冰山好像融化的越来越快了。跟我来。去哪儿？啊，你这是？烤肉，我烤给你吃。你，堂堂西域三皇子给我烤肉，你干嘛突然对我这么好？我没有对你好。那你大半夜的不睡觉，总不能是你自己想吃吧？因为你上次说要烤1辈子羊肉给我吃。你要是能烤1辈子羊肉给我吃，我就嫁给你。所以你这是在……我没有什么能给你的，没有绫罗绸缎，没有金银珠宝，但我可以每天给你烤羊肉，烤1辈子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团，你是傻子吗？哪有人求婚只送1只羊腿的？还有这个，这是我母妃留给我的。她说，等我找到了真心喜欢的人，就把这块玉佩送给他。你母妃去世了，在我7岁的时候。你也是？我们是一样的人，一样没有母亲疼，但现在我们有了彼此。以后我来陪着你。阿古拉，你们这里的冬天是不是特别冷？是啊，公主，冬天最冷的时候，好多穷人没有羊皮袄。那你们为什么不种棉花？棉花？那是什么东西？这就是棉花，用它做出来的棉衣比羊皮袄暖和100倍。你就不能歇1天？累坏了怎么办？不能，这批苗要是活了，今年冬天你们就能穿上棉衣，到时候再也不会有人冻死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这么软？陛下，这是棉花，用它做衣服又暖和又轻便。朕活了50年，从没穿过这么暖和的衣服。灵月，你真是西域的福星啊！我取了一个无价之宝。再这么旱下去，牛羊杀光了，我们也撑不住了。外头灾情怎么样了？南部水井全枯了，牛羊折损大半，儿臣定会想办法度过此劫。太好了，拓安，我们有救了！灵月，你没事吧？拓安，你看这些土豆能救整个西域。就这几个破土豆？你不懂，这叫马铃薯，耐旱，产量极高，1亩地能产2000斤。快，帮我找一块最大的黄地，越快越好。
楚姐姐，这些发了芽的薯块埋进土里，真能长出可以吃的粮食。放心吧，照我说的做，不出2月便能收粮。楚姐姐放心，我跟弟兄们都记牢了，每块留一个芽眼，绝切不坏。这么多，这真的能吃？尝尝，好吃，糯糯的，甜甜的，还顶饱。那当然，这东西能当主食吃，吃一个就能顶半天。圣女，救救我们吧！别跪了，土豆种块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每家每户都能领，回去种上，2个月后就能吃上。这门亲事是父皇这辈子做过最英明的决定。是啊，凌月这孩子是上天赐给西域的礼物。再这样下去，麾下众人的俸银都发不出去了。我来，不就是招商吗？交给我，保证一天给你占够1年的俸银。你？你等着看好戏吧。听说你们发现了宝石矿，是真的吗？宝石的品质怎么样？是真的，但宝石矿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我们西域要打造一条全新的商路。你会说鳖撒语？我还会说突厥语。那你怎么保证安全？我们之前走西域的路，好几次途中遭遇变故，损失惨重。这个问题让我的夫君来回答。西域3万起骑，从今日起专门负责商路安全，谁敢侵扰商路上的任何一位商人，便是与整个西域为敌。诸位放心，走西域的路，过路费只收以往的1/3，还有护卫队伍免费护送。你们算算，哪个更划算？你什么时候学会的这么多语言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跟商队学的，不然你以为我怎么能把西域商道笔记写得那么详细？我发现自己越来越不了解你了，你就像一个宝藏，总能给我惊喜。不用了解，你只需知道我永远站在你这边就行了。小心！桂嬷嬷，把我床底下的黑色袋子拿来，快！这是什么鬼东西？这是特制辣椒粉，再上前，休怪我不客气。你是傻子吗？为什么不躲？刚才多危险啊！别哭了，我没事，一点小伤而已。一点小伤，要是刚才那一下再偏一点，你就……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你凭什么保证？因为我还要给你烤一辈子的羊肉，我答应过你，就一定会做到。果然是王后的手笔，我会处理它。等等，现在不是动他的时候。大汗身体不好，你这时候和他撕破脸，只会让局势更乱。好，听你的。不过也不能白忍，明天你跟我去烧烤摊。去烧烤摊做什么？给你烤腰子补补，你流了那么多血，得好好补补。不用。不行，必须吃。托安，辣椒熟了，今晚我给你做个好吃的。这东西能吃？看着就辣。好不好吃，你尝尝就知道了。尝尝，可好吃了。水，好辣！慢点喝，怎么样？是不是越辣越想吃？再来一块。你其实是个商人，还是个种地的。怎么，后悔了？不，我很庆幸。庆幸当年娶了你的人是我。商人是我的职业，种地是我的爱好，不冲突。我堂堂西域皇子，娶了一个种地的王妃，说出去都没人信。王妃，不好了，我们的商队被大皇子劫了，30车货物全被抢走了，那可是我们3个月的收成啊！这可怎么办啊？大皇子也太过分了。没事。王妃，怎么会没事啊？那可是5万两银子。因为那30车货里有一半是我故意放进去的劣质辣椒粉，再过10天，那些辣椒粉就会发霉变臭，
拓烈肯定会把这些货物转手卖给其他商队，到时候买家发现货物是坏的，第一个找谁？找拓烈殿下。没错，大皇子劫掠商队，破坏西域商誉，数罪并罚，大汗不废了他，我跟你姓。王妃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公主这心也太黑了吧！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他那人皇后断我粮草的时候，可没手下留情。逆子，真是逆子！凌月，求你了，在大汗面前替烈儿说句话吧，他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王后娘娘，您断我粮草的时候，可没替我说过话呀。大靖皇帝50大寿，特邀六公主楚灵月回宫贺寿，钦此。这沈皇后安的什么心？她分明是想看公主的笑话。不管她想做什么，这一次我不会再躲了。你要回大靖？我陪你去。不用，你留在西域，纳容王后和拓烈不会安分。你必须在这里坐镇。5年了，终于回来了，没想到老身还有机会再回京城。灵月回来了，快让母后看看，在西域肯定吃了不少苦吧？六妹，你这皮肤都粗糙了，西域的风沙真是害人不远啊！多谢母后关心，我在西域挺好的，每天吃羊肉喝马奶酒，身体比以前好多了。住帐篷比住宫殿有意思多了，晚上还能看星星。是吗？听说西域很穷，连个像样的宫殿都没有。灵月，你住得惯吗？住得惯啊，而且我睡觉的时候，外面都有骑兵守着，安全得很。好了好了，灵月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你们姐妹俩别斗嘴了。灵溪，带灵月去偏殿休息，晚上还有宫宴呢。六妹，你看到我今天的裙子了吗？整个京城就我这一件，你在西域肯定没见过这么好的布料吧？麻布的，穿着凉快。王妃，这个女人的裙子还不如您腰带上的一颗宝石值钱，要不要我告诉她？别拆穿她，让她开心会儿，毕竟她也就这点能炫耀的了。灵溪的武艺真是越来越精进了。灵月，你在西域待了5年，肯定学了不少西域的才艺吧？不如也给大家展示展示。母后，我不会跳舞，但我可以给大家表演一段西域马术。马术是什么鬼？这是西域骑兵的骑术。六公主楚灵月献丑了。好，好，好！朕的女儿果然不凡。灵月，你长大了。托陛下的福。这是你母亲生前最爱的首饰，朕一直替你收着，现在该还给你了。陛下，您现在把这些东西还给我，有什么意义？灵月，朕知道。我不恨您，我只是一点都不在乎了。朕当年是有苦衷的，沈家在朝中权势滔天，朕若是动了皇后，整个大京都会乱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没怪您。您选了江山，没选我母亲，但您也别指望我感激您。我母亲死的时候，您在批折子；我被沈皇后罚跪的时候，您在赏花。您是一个好皇帝，但不是好丈夫，更不是好父亲。但是现在，这些都过去了，我有自己的家了，我还种出了整个西域最好的葡萄，我不需要您的父爱了，陛下。你走吧。那个玉佩您留着吧，等您100年之后和我母亲葬在一起，就当是您还她的。王妃，不好了，大汗病危，大皇子拓烈联合纳容王后发动宫变，殿下被困在王宫里，生死不明。阿古拉，集结所有骑兵，立刻回西域，快！是。王妃，怎么办？王庭已经被叛军控制了，我们只有300人，冲进去就是送死啊！阿古拉，你带200人从东门佯攻，吸引叛军的注意力。是。剩下的100人跟我走密道。密道？哪里有密道？我挖的，本是为了逃命用的，没想到现在用上了。撤！突安，你怎么回来了？这里太危险了！闭嘴，跟我走，有什么事出去再说。你什么时候调来的兵？你被困的第2天，我让阿古拉的副将提前去调兵了。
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傻子，我们说好了，你要给我烤一辈子羊肉，怎么，你想耍赖？探子刚回报，我们的兵力只有他的一半，硬拼怕是要付出惨重代价。硬拼当然不行，他起兵仓促，根本没备足粮草。你的意思是？他现在最大的软肋就是粮草。立刻传我的令，调动全国所有商队，把粮草集结起来。好，我这就派骑兵去各个关卡传令。粮食呢？我要的粮食呢？那些商队都死到哪里去了？将军，所有商道都被封死了。楚灵月放了话，谁敢帮我们，就踏平整个部落。楚灵月，又是这个女人！不能再等了，再等下去我们都得饿死。我已经派人偷偷联系了拓安王子，他说只要我们献城投降，既往不咎，还能保留我们的部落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明天3更，我们打开南门，放拓安王子的人进来。报，拓烈在王宫寝殿被生擒，把他押下去，严加看管，等我发落。纳容皇后呢？王后自知罪责难逃，主动交出权力，已被软禁。傅寒，我回来了，拓烈已经被擒了，叛乱平定了。好，以后这王庭就交给你了，好好带灵月，他是个好孩子，是我们草原的福星。拓安，你还有我，从今以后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皇上万岁，王后千岁。怕吗？不怕，种地都不怕，当王后有什么好怕的？唉，又被喂狗粮了。老身活了50年，从没见过这么恩爱的夫妻，公主真是好福气呀！娘娘，不好了，西域传来急报。慌什么？天塌下来了不成？回娘娘，楚灵月被册封为西域王后了。你说什么？拓烈那个废物，连个女人都搞不稳定。千真万确，娘娘，现在整个西域都在拓安和楚灵月的掌控之中，势力比老大汗在世时还要强盛。他肯定要回来报仇的。快，传我懿旨，宣沈丞相立刻进宫。哥哥，你快想想办法。楚灵月现在羽翼丰满了，我们不能坐以待毙啊！皇后娘娘稍安勿躁，楚灵月远在西域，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先下手为强，断了他的后路。怎么个先下手为强？陛下最忌讳的就是外臣通敌，我联合几个大臣一起上书，不怕陛下不信。可是陛下一向多疑，若是没有证据，他恐怕不会轻易相信。证据可以慢慢找，先让陛下派个人去西域调查，顺便祝贺拓安登基。好主意，哥哥觉得派谁去合适？礼部侍郎赵元朗是我的门生，为人机灵，又懂得察言观色，让他去最合适不过。陛下，臣有本奏，楚灵月本是我大晋送去和亲的公主，如今却在暗中收揽人手，扩充实力，其心可诛。臣恳请陛下下旨，将楚灵月召回京城问罪。陛下，御史大人所言极是，楚灵月包藏祸心，若不及早处置，必疑惑无穷。众卿言过其实了，西境新主刚即位，局势尚未平稳，何来余力生出异心？陛下，边境互通往来方能安稳，可派遣使臣携带贺礼前往西军，恭贺新主即位，顺道体察当地民生风土，维系两地和睦。以步部侍郎赵元龙作为使臣，携带赏赐前往西境交好安抚。陛下仁厚圣明。这个赵元朗，明眼人都知道是沈皇后派来找茬的，我真不想见他。既来之，则安之，正好让他看看我们西域现在有多强盛。下官礼部侍郎赵元朗，奉大晋皇帝之命，前来祝贺拓安大汗登基。有劳赵大人远道而来，一路辛苦。里面请。王后娘娘真是好本事，把西域治理得井井有条。赵大人说笑了，我倒是听说沈丞相在任期间利用职权贪墨了不少粮草呢。这都是无稽之谈，
沈丞相忠心耿耿，为国为民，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？是吗？那可能是我听错了。赵大人，这边请，我们去看看马场。赵大人远道而来，辛苦了，一点薄礼不成敬意，还望赵大人笑纳。王后娘娘这是做什么？下官奉命前来，怎么能收娘娘的礼物呢？这万万不可。赵大人不必客气，这只是一点心意，还望赵大人回去之后，在陛下面前多多美言几句。既然王后娘娘这么说，那下官就却之不恭了。你真的就这么放他走了？他可是沈爵的人，回去之后指不定会怎么说我们坏话。我当然不会就这么放他走，他拿了我的东西，自然要帮我办事。帮你办事？他怎么可能帮你？他当然不会主动帮我，但有人会帮我。这些是沈回贪污受贿的铁证，我5年前就开始收集了，一直等着这一天。传我的令，立刻派最快的信使，把这些证据秘密送到京城。记住，一定要在赵元朗回到京城之前送到。是，王后娘娘。原来你早就计划好了。当年的旧事我一直记在心里，如今也该让一切回归公道了。楚灵月，全都是你害的！别喊了，六公主现在是西域王后，人家过得比你好10000倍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她明明应该死在西域的。六妹，救救我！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娘，您看到了吗？害您的人终于得到应有的惩罚了，您可以安息了。哭吧，哭完这一次，以后都不许哭了。阿娘，我要吃烤羊腿。刚吃完抓饭，又吃烤羊腿，小心变成小肥猪。不会的，阿爹说了，我多吃点才能长得像阿爹一样高。去吧，他毕竟是你父亲，就算有再多的恩怨，他也快不行了，别给自己留下遗憾。阿娘，我们要去看外公吗？外公那里有好吃的吗？有很多好吃的。那我要去，我要吃外公的好吃的。这是灵月的女儿。葡萄，叫外公。外公，你要吃吗？可好吃了，阿爹烤的。好，外公吃。朕不求你全然释怀，只盼你往后都能平安顺累，和拓安还有葡萄好好过日子。都过去了，毕竟谁也不想带着心结过一辈子。谢谢你，灵月，谢谢你。欢迎回家。我回来了。从今以后，每天给你烤羊肉。好。一辈子。好。不反悔。你敢反悔，我让阿姑拉揍你。不敢，王妃的辣椒粉太厉害了。